我是新生代。我100多岁了。老了吗？当然还年轻。靠什么保持强大？别光看这儿，还要看这儿。让内心滚烫，用一颗炽热的心造就新生。有时也要敢于清零。跟过去的自己说声再会。我是新生代，我在每个时代里新生。蓝天白云再次启程。